多的钱，于老师一家住进了北京郊区的一家地下室。我们赶到北京来之后，一检查，医生就说你现在没什么说的，也没办法治疗，就是一个，你赶快把这笔钱凑齐了，把这个仪器换了。当时说要15万，那当时真叫叫天不应，叫地不灵，那没一点办法。我当时就是千方百计，我所有的路都走了，都是绝路，没一条路能让我把这件事办成，所以我叫着走投无路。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就是筹集更换 ICD 的15万元。于老师想尽了办法，但终无结果。在几乎陌生的北京，于老师去哪儿筹到这15万呢？我当时跟那个医生就提出来，哎，孩子如果心脏确实不好，把我们心脏给他就完了，我们这么大年纪还活着也就这么回事，关键就这个孩子。就在他病的几天之内吧，头发全白了，人都一下就像老了好几岁。就像一个落水的人突然有一个救命稻草抓住，突然接到电话说美梦成真这个剧组会给我们提供帮助，不管这个事儿他能不能帮我，能帮我到哪一步，我先走的再说，那就是没有办法的办法。先在地上的时候还觉得是处在一种绝望状态，最后飞绕过来这一圈往下看的时候，哎呀，心里突然蹬了一下，哎呦，有点喜出望外了。一下看到这几个就豁然有一种，哎，是不是真能帮助我，有块石头落地的感觉，就非常欣喜。网络人气推荐，本期爱心圆梦大使苏有朋。苏有朋，他听说了于小操一家三口的故事，第二天就来到了于小操一家所住的地下室。你好，你好，真没想到你会来呀！啊，我们今天是代表美梦成真剧组过来的。哎呦，这是我孩子，他是小操是吧？对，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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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不太方便，不太好意思。没事。第一次见到苏有朋，首先是觉得很惊喜，因为没有想到会见到他耶。我没有准备什么，我准备了一张我的 CD。它上面有签名，然后我写了几个字给你，希望你们要好好坚持下去，我们一定会帮。他真的能帮助我们吗？哎，有点疑问，但是毕竟他是名人吧，我发现他这个人，哎，见到我们之后啊，那完全没有一点明星的架子，跟我电视里看到那好像，因为那是隔得远，这是很现实很近，发觉他的亲和力很强。于小操的父亲告诉苏有朋，这次来北京的目的就是要帮助小操更换新的 ICD。 好了，有朋马上行动。喂，哎，你好，请问是美顿力公司吗？哎，是，我这里是美梦成真剧组。我接到一个电话，就告诉我有这么一件事情，有一个女孩子急需帮助。你好，你好，欢迎，请坐，请坐。我们这一期栏目啊，有一个比较特殊的案子，可能需要你这边做个帮忙。对，就是有一个小女孩啊，她在9岁的时候，她就有那个限制性的心肌炎。刚开始，吴先生对这件事还不很热衷，
但随着友朋的讲述，他渐渐被小操的故事打动了，最后决定免费赠送 ICD 仪器给小操。父亲非常的坚强和伟大，非常不容易，我想我们公司会跟你一起来帮助他的。哎喂，哎哎，你好，是安贞医院是吧？啊，麻烦你，我要找那个心脏内科的张主任。张主任你好。哎，你好，请坐。是这样的，我们这里是那个《美梦成真》的剧组。那我们这次这个病人呢，其实以前也是在您这做的手术。医院的张主任很热情，考虑到小操的情况，医院特地为小操腾出了病房。在医院与公司的合作下，手术定在3天后进行。而此时小操的身体也一天比一天虚弱，他的身体能够承受这样高强度的手术吗？手术能否顺利进行吗？告诉我你心里的梦想，实现你生命的愿望。说出你心底的梦想，实现你生命的愿望。告诉我你心里的梦想，实现你生命的愿望。同心协力，同心协力，同心协力，美梦成真。亲爱的爸爸妈妈，我很庆幸今生能够做你们的女儿，得到你们这么多关爱。如果有来世，我想对你们说，我还希望做你们的女儿。在苏有朋的帮助下，美敦力公司为于小操捐赠了价值15万的心脏除颤器 ICD， 安贞医院则免去了50000元高额的手术费用。在大家的努力和关爱下，2007年7月25日下午1点，手术即将开始。小操，别担心。这么多爱你的人在这边支持，一定会很成功的。我们都等你。嗯，走了。嗯，这封信给你。没事啊，坚强一点，这么多人。亲爱的爸爸妈妈，小操在这里想跟你们说几句心里话。我的病让你们备受煎熬，你们付出了比大多数家长要多得多的爱。这么多年来，我无数次发病，本应在13年前就死去的我，因为你们执着的爱，才活到了今天。我很庆幸今生能够做你们的女儿，得到你们这么多关爱。你们不只给了我一次生命，你们给了我无数次生命。爸爸妈妈，如果有来世，我想对你们说，我还希望做你们的女儿。小操。手术3个月后，苏有朋再次来到医院。哟，小超，要出院了都没跟我们说哈，幸好我收到风今天来看你，怎么样，恢复还好吧？好多了，是吧？都能站起来下床。不错，看你吃的不错。准备了一个礼物，要这个恭喜你出院。哒哒哒哒，哎呦，好。
越祝福生命节。苏有朋对于小操一家发出了邀请，希望在小操完全康复后参加美梦成真栏目的演播室圆梦庆典。请手向我一起为生命歌唱。亲爱的朋友，看完了刚才的这段小片之后，我想此时此刻大家都非常的关注我们的小操究竟怎么样了。下面我们把我们的梦想天使，我们的圆梦天使苏有朋和我们的梦想者于小操一同请上来。来，请二位。苏有朋和小操。来，小操你好。两位主持人好。小操你好。又见面了。又见面了。有朋，你看到今天的小操和你第一次看到他一样吗？化了个妆更漂亮了。化了个妆更漂亮了。其实我觉得他最重要，他真的很有精神了。我带了个小礼物给你。啊，带了个小礼物。什么样的礼物呢？可不可以拿出来让我们看一下？是一个奥运的纪念笔。啊，奥运的纪念品。我看它的造型很特别，这支笔呢戴了个帽子，大家可以看一下。好的，来。来，你拿出来看。哇，很好看的一支奥运的一支笔。对啊，很有中国特色的啊，因为它上面一定镜头要看一下，它上面有一个那个小帽子，有个小帽子，很好笑。对，我希望您的这个学习能够继续坚持下去，好吧？那谢谢你了，谢谢了。那我想小操一定也算是我们有朋的影迷兼歌迷了吧？对。小操想不想对有朋说一些话？我当然是首先就要谢谢有朋哥哥，然后他在我病最危险的时候吧去看望我。那就来一个热情的拥抱吧。其实真的，我觉得我也只是尽我一个很小的力量而已。我觉得主要还是谢谢，就是谢谢红十字会，然后谢谢我们的美梦成真剧组，然后是聚集了大家所有人的力量，然后才能够帮助到小操的。对，而且我觉得对我们大家来讲，其实真的并不求什么。今天你可以这么漂亮、这么健康的站在这里，真的我觉得就是大家最大的欣慰。在这里呢，我们还是有一方我们要感谢的，对，要特别感谢，就是美敦力中国公司。见面了。你好，你好。在这里呢，我们也请我们的美敦力的代表跟我们的观众讲几句话。我相信我们奉献的将不仅是一颗爱心，也将是给社会的一份精神大餐。好的，非常的感谢。我们最后再给小涛，小涛你还可以再许一个愿。许一个愿，找个男友。我看靠谱。来，小涛有什么愿望今天？我希望呢，因为我看到这个月就是上个月吧，刚刚十七大也闭幕了，然后又看到嫦娥的那个绕月卫星也成功的发射了，所以我今年也是大四了嘛，所以我真的很希望我能够将我所学到的知识尽快的能够回报给社会吧。好，我们有请王蓉和我们的圆梦者，我们的于小操一同为我们带来这首歌。